对，帮路2小时。10:02文化大学。对，我是陈辉。对，2小时。好，谢谢，拜拜。中午课吗？没有啊，他是说口袋有。我刚看到说是不要拿的。持续来带您关注阳明山的雨势真的很大，虽然现在风看起来好像小了一点，不过我们发现呢，在金山路101号这边的，可以看到我后方的这一条山路呢是已经山崩了，而发生的时间呢，在昨天的晚上就已经山崩了。你可以看到，其实土石都已经滑落，而旁边的树枝呢也都已经倒下来了，这边是完全都不能通过的。然后现在在这边也已经拉起了封锁线，那消防队呢在这边也随时在待命来看要怎么样来进行处理哦。不过因为呢已经有重复报案的问题哦，所以他们可能会等雨势跟风雨比较小一点之后呢，才继续来进行处理。但现在呢这边都已经禁止通行了，不过呢是没有传出任何的受伤的意外的，因为其实在这条路的上面呢还是有一些住户哦，但是好消息是，其实他们不止这条路可以上山，他们还有其他路可以上山，所以因此呢，他们并没有被困在山上。不过我们要回来看到，现在阳明山的雨势呢，真的是非常大。可以看到，现在在我画面的左边，在这边哦，从这个因为雨真的是太大了，所以整个这雨水从山顶这样倾泻下来哦，就跟瀑布一样。你可以看到，在马路上呢都有这个明显的水纹哦。那么山上呢还是有零星的车辆，因为现在雨势真的太大，有零星车辆是赶快从山顶上面来下来哦。而目前的话，在阳明山这边呢，除了雨势非常大以外，当然在文化大学在附近是比较开放的地区，其实风也真的非常的大，所以还是要提醒大家，如果呢你真的现在有在阳明山上要下山或上山都好，真的是要非常的小心，注意自己的安全。以上最新。是会带您关注在阳明山文化大学风雨的状况，可以看到现场的这个雨势，除了雨势很大以外，风同样也很大哦。这风一阵一阵吹来，其实我要站稳其实都相当困难，而且我的安全帽也随时都会被吹走。不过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现在在文化大学，也就是大家常常看夜景这里的外面，可以看到呢，在这边的这个停车场，机车停车场呢是都停满了机车，但是因为风雨真的是太大，所以你是要停在外围的。因为风真的是太小哦，这机车是
是倒了一票，而在里面的这个机车当然就没有事情了。不过这些机车是都倒成一片，而我们可以看到，在我旁边这边其实在整个山坡这边都还是有一些零星的学生呢，跟这些车辆进出这个学校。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呢？就是因为文化大学呢，在昨天的时候并没有赶快来跟学生说要来进行远距离的这个视讯上课，直到今天早上7点20分的时候才在脸书来通知。那所以呢，有很多学生其实也抱怨说，为什么这么临时才通知导致说呢，其实有很多学生好不容易冒着风雨上山来之后呢，结果没有想到才发现说，原来这些学校全部都改成了这个视讯上课，还要赶快匆匆忙忙的再往山下来回家这其实是非常危险，因为你可以看到，光是我在这里站着，其实都真的是站不稳的。我其实已经很努力的想要站稳，但还是会摇摇晃晃的，因为风真的是非常的强。你可以看到，还是有部分的这个骑士呢，都骑着机车在上山下山，但其实真的都是非常危险的。以上最新。文化大学刮起狂风暴雨，雨伞根本没用，全被吹歪。学生跟民众冒着风雨艰辛前进，就怕随时被吹走。发射上面，然后告诉他们文大这样子，然后明天还要上，对啊，明天才要上课哦。阳明山天气比台风天还恶劣，而雪上加霜的是，连宿舍都大停电，一片漆黑。学生哀嚎，最可怜的是还得上课，没得放假。也有学生因为课业繁忙，干脆在学校过夜，但晚上根本睡不着，因为外面宛如灾难片。对啊，我们昨天就在抱怨说怎么都没有讲，确实是该放啊，当然那么危险，晚上确实蛮恐怖的。那个风雨一直在敲窗户，那个窗户跟门都一直在响。文化大学一直到早上7点20分在脸书宣布远距教学，但通知的太晚，很多学生一早就要上山，结果扑空，在底下大骂为何不早点宣布，这也导致许多车辆机车又得折返下山，让整个仰德大道大塞车。昨天晚上原本说要实体上课，今天早上临时又改说要线上课。而惊险的不只是冒着狂风暴雨上学，擎天岗的金山路101号、21号晚上也发生山崩事故，整条路都被土石跟树木阻挡去路，幸好还有其他路可以上山，没有居民受困。刚刚要路过的时候已经有山崩了，整条路都已经没办法过了，然后你一定要绕路才有办法过，而且水势还蛮大的，真的超危险的，我都不敢停下来，因为怕你一停下来，马上就已经熄火掉了。整个早上，阳明山上的风雨丝毫没有减弱的趋势，也难怪所有人都在问，到底为什么不放假 ？TVBS 新闻刘纯威、蔡表台北上报道。民众出门上班，雨伞全都开花，风雨实在太大，全身都已经被淋湿，头发也被吹乱，还有人干脆不撑伞了，上班路上真的好狼狈。还有华冈艺校的学生上学路途中也是困难重重，只能苦中作乐，弯着腰前进。有民众直呼，简直是用生命来上班。在汐止风雨也很大，有民众雨伞被吹到开花，差点坏掉，而且都快走到公司，却突然来一阵大雨，也被淋湿。根据中央气象署22号清晨4点的最新雨量预测，双北、桃园和宜兰山区雨量都已经达到停班课标准，宜兰山区可能达450毫米，双北山区雨量上看400毫米。台北22号除了阳明山区5所学校停班课，其他都要正常上班课。对，就上班有点困扰，会觉得有点不太方便。会从我从桃园搭高铁上来的，然后一开始是先叫不到 Uber。然后也没有办法搭公车，因为风雨太大了。我外面看那个树也是风很大，就是一下车的时候雨伞就直接开花，反正比平常晚了蛮多到这里的。所以你觉得应该要停班课？对。台北市没有停班课，市长蒋万安的脸书没有发文宣布，最新的贴文还维持在20号晚上宣布21号正常上班课。这篇贴文一早被市民灌爆痛批，截至22号上午11点，怒的表情符号更是已经累积1.3万。对此，蒋万安透过灾防办表示，22号台北山区仍维持时雨量20到30毫米，市区的雨势趋缓，时雨量小于10毫米，未达停班课标准。另外，有不少民众这2天收到国家级警报，一直收到那个警报。就是那个10级阵风的警报，我收过4次，然后我连出门的时候也有收到。不过讯息最后表示，请参考中央气象署的资讯，但发布机关却是内政部消防署，也引发网友议论，质疑气象署是不是背锅了？不过目前还没有相关单位回应。台北新闻高子尧、陈亚彤双北采访报道。
水不止黄褐色，还很湍急，特别标记东吴大学。学生无奈说都变黄河了，入海之前是咕噜咕噜，东吴咕噜咕噜。也有人开玩笑说东吴水师，师出有名。至于今天没实体上课的文化大学，文化大学今天采取远距上课，这风雨呢的确是比昨天少了一些。不过可以看到这疑似是电线就直接掉在地板上，甚至呢跟水是有一些接触，因此有不少的学生很担忧，这可能会有触电风险。那是电线，我觉得非常危险，那样水会导电啊。我踩到，我怕我开始跳 popping。别说触电，也可能先被绊倒。对此，文大回应，这是台电设备已经通知要来处理维护安全，但这风雨大到。狂风暴雨，贴文者感叹学生远距，但可怜的行政同仁还要在上班。不过对此，校方也驳斥，这并不是21号的画面。文大学生也po出影片，买东西还能踩出小小水花。校园周遭的连锁超市20号学生几乎淹水了，隔天重回超市，地上的确是湿的，但货架上泡面几乎被扫光，而且这改远距，想吃饭也好难。店都几乎都关了，然后现在裤子也全湿了，就算穿雨衣还是会全身湿啦。文大封宿，21号人达到5级。至于校园外的美军宿舍群，遮雨棚部分倒塌，地上也有积水或枯枝，走路得更小心。而其他学校也有灾情。水滴滴答答，还要用水桶接。淡江图书馆开始漏水，学生说这是淡江水上乐园开张中，同时也有学生拍下楼梯旁的小瀑布。崩溃的还有政大学生，毕竟大雨不间断，得涉水上课，也推升学生的不满情绪。TVB 新闻，许文成家庭台北新北报道。锁定政治一点名，内幕全透明。现在就订阅 TVBS 选新闻 YouTube 频道，不只看新闻，更要选新闻。